在绿茵场上演绎着无数热血沸腾的故事，吸引着一代又一代球迷。对于热爱足球的球迷来说，每一场比赛都像是一个等待解开的谜题。今天介绍的这款足球预测分析工具，便是解开谜题的神奇钥匙。它利用先进的 AI 人工智能和泊松分布算法，提供超过80%的精准智能提醒。其背后是先进的算法与庞大的足球数据库，涵盖全球赛事的历史数据、球员表现、战术偏好等。再通过强大的数据分析能力和海量历史数据的支持，它能够对每场比赛进行深度剖析，为用户提供全面、精准的分析。与个人分析相比，工具的优势在于其客观性与全面性。个人分析容易受主观情感和有限信息的局限，而工具通过大数据与算法剔除偏见，提供理性参考。当比赛进入最后阶段，尤其是80分钟后，局势瞬息万变。一个突如其来的绝杀球可能彻底改变比赛的走向。这款工具通过实时监测场上的各种动态数据进行综合分析，它能够精准捕捉到可能出现绝杀球的微妙信号，并提前为用户提供极具参考价值的比赛走势预判。此外，工具的半场破蛋功能也是一大亮点，它实时关注场上局势，分析球队进攻表现与战术安排，及时提醒用户可能的进球机会，确保你不会错过任何可能的精彩进球瞬间。无论是上半场还是下半场，你都不会错过任何一个可能改变比赛走向的关键瞬间。尤其在多场比赛同时进行时，这一功能的优势更是展露无遗。这款工具如同一位忠诚且贴心的足球伙伴，在你探索足球世界的旅程中提供强有力的支持。它不仅帮助你更好地理解比赛背后复杂的逻辑，还能深度挖掘每场比赛的魅力，让你在享受足球带来的无尽乐趣的同时，也能更加深入地领略这项运动的独特魅力。